刘老师皱着眉头吗？我真没想到是他哎。没关系，放松一点。放松，放松。先解决共同敌人，再解决我们的事情。起来，起来，什么姿势？哎，阿姨，这个人好凶哦，我好怕哦。我现在是他的保镖，我觉得你这个人非常危险，麻烦走开。哎，你干嘛抢我工作啊？他就是眼前的敌人啊。喂，你们两个什么意思啊？把我当细菌啊？我们现在是某些人狙击的对象，所以就算细菌，麻烦也走开。嗯，你有没有闻到？哇，哎呦，我说那什么味道啊？好浓的酸醋味哦！不是酸醋味，是一股骚味，好臭的狐狸精骚味哦！哎，你怎么骂人啊你？哎，我没有指名道姓啊，谁应声谁就心虚啊！这男人，嘴巴有个贱，没水准。我水准是看人给的。手给我拿开！好，你才不要碰他！阿姨，你看他，阿姨，手，你放开！你敢不放开？你这种无理精！哎，放他开！你不要插手！我的老板，我弟老，我看这个胖子！哎，无理精，你是那个？哎，不要碰！老板，你先吃，我去外面等。你离那个 Andy 远一点啊！他看你眼神，我看是不是很奇怪？是我朋友。朋友。对，朋友还是有分很多种啊，唱卡拉 OK 的朋友，运动的朋友，还有激烈运动的朋友，你说看你们是哪一种？问这要干嘛？没干嘛，我了解一下不行啊？他不是有男朋友吗？你不想被人家以为你是小王吧？你只是普通朋友就应该离他远一点，更何况你这么有魅力，很容易被别人闲言闲语。还有你自己是黑道的，你到底想了解还是吃醋啊？都有。我没有吃醋，我干嘛要吃醋啊？我是毛吃醋的。是你说我是半个朋友的，半个朋友现在关心你啊。你走在路上被人家暗杀，哎，我可不教你前杀仇杀，现在还多一个情杀。想太多了吧？我想太多？那是你没有看新闻。很多人因为莫名其妙的理由，因为感情纠纷就随便杀人，搞得我们警察很忙哎。尤其是那个 Andy， 开 pub 一脸狐狸一样。我看到失踪，我可能很乱。离他远一点啦，你不要以为黑道就不会出事，老大也一样。你开始喝可乐，可乐配辣很爽吧？又口水。